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杨教拳剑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一起学习少林八段锦。下面我进行分解教学。下面学习预备式。预备式两脚并拢，周身中正，两手自然下垂。预备式我们两手在体前向上捧到胸前，然后向下手心向下按。好，这是就是预备式。我们做的时候，我们两只手要用劲，往下按的时候也要用力，这是预备式。下面我们学习第一式，双手托天理三焦。第一个动作，左脚向左开步，在开步的时候，我们的两只手手心向下，然后手心向上往上托，托到我们的胸前，指尖向前，然后旋转，指尖两手心向上抬头。这时候我们的手看我们的手背，两手旋转，手心相对，然后下按。两手按过胸前以后，我们的头往下弯腰，两手继续向下到地面，撑在地面。这时候两个脚要伸直，然后旋转起身到胸前，然后下按并步。好，这一式的里面主要是两只手在上面旋转。下面我们近镜头看一下。下面我们看近镜头，两手向上向前，指尖向前旋转，手心向上，然后变成两手横在我们的肩前，抬头往上上去。好，下面看我们随着音乐做的这个预备式和第一式双手托天理三焦。好，我们今天少林八段锦预备式和第一式双手托天理三焦就学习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次再见。